亚运会乒乓球女团决赛，中国女乒最终3-0轻松击败了朝鲜女乒，完成了4连冠。在这次团体赛中，国乒女队再度让人看到了他们的强大。中国乒乓球在亚洲乃至世界范围内的领先位置确实难以动摇。中国乒乓球的强大早已经人所共知，但其实在这次亚运会上还有一队，他们拿到铜牌，却已从另一侧面凸显了中国乒乓球的强大。这次亚运会，韩国女队拿到了一枚宝贵的铜牌，这是他们8年来拿到的第一块亚运会奖牌，可以说完成了突破。在半决赛中，韩国女队0-3不敌中国女队，其中田智熙输给了朱雨玲，崔小珠不敌陈梦，薛孝元完败给小自己12岁的王曼玉手中。而这三名球员实际上真正的韩国人只有薛孝元一人，田智熙和崔孝珠都是规划中国的球员。崔孝珠的原名其实叫瑶瑶，他出生于江苏，今年只有20岁。崔孝珠是13岁的时候被韩国教练挖走的，3年前他取得了韩国国籍。田智熙今年已经25岁，他出生于河北廊坊。2008年田智熙到了韩国，3年后入籍，田智熙加入韩国队，是希望能延续自己的乒乓球梦想。不光他们两人，这次韩国女队的主教练也有中国人的身影，曾经是马龙、张继科恩师的钟金勇被中国乒协交流到了韩国，这次亚运会他也出色完成了任务。